晚上好呀，今天来切一根猪里脊。我买的是巴西的猪里脊哦，这个很便宜，好像才25块钱，是22块钱一斤。巴西的猪里脊呢，它是不建议生吃的，还是要煮熟吃比较好。这次呢，用的是尖头的刀哦，团里面是有的，我觉得会比平头的要更好使劲一点。我在广东中山嘛，这边的温度呢大概是30多度。我平时切肉就是把肉放在室外解冻30分钟左右就可以开切。经常看我视频的姐妹应该都能看到这把刀，它在我视频出镜的次数还蛮频繁的，因为它可以切断很多带有筋膜的肉。我不需要每次切完肉之后呢，再拿剪刀给它们分开。最近他们食欲不是很好哦，给他们开小颗的新品主食罐，一共有3种口味：枸杞、石榴还有蓝莓。这个呢是上次跟他家合作的时候寄过来的一些试吃哦，我想看看到底好不好吃。然后有姐妹跟我说这个新品的适口性很不错，那我倒是要看看有多好吃，因为他们最近食欲差到连冻干都不愿意吃。哎，真的是好难呀！天气降温，小猫不好好吃饭，那其实人也是哦。天气一热，胃口就变差了好多。感觉罐头准备的有点少，给他们加上顽宠上市的新品，他家这个叫做小粉砖，里面呢就是割肉口味的嘛，颗粒真的很小很小，很适合牙口不太好的小猫或者是那种幼猫一些的。我仔细看了一下配料表，原来是因为里面加了蔓越莓，所以冻干是粉色的。